辛苦一点的工作是压不倒蓝精灵的。哦，嘿，聪聪，看着点，像你这样干，我们就别想在暴风雨来之前完工了。对不起，健健，不过你放心，这种事情不会再发。啊，哟，幸亏躲过了，可你躲不过我。嗨，啊！你们逃不出我的手心了，都快点出来！哈，又躲过了。哦，别动，你们这些小蓝虫子！哦，不小心！喵！阿兹猫，我们被包围了。哥哥巫真是个笨蛋巫师。哼，都是你放走了蓝精灵，你这只笨猫，真不知道我这么个聪明的巫师怎么会养了你这么只笨猫，我还不如训练只老鼠去抓蓝精灵。喵！你还敢吐舌头，看见你我就来气。喵！喵！要我说，老师，这个责任不能赖阿兹猫。你抓不住蓝精灵是因为他们很聪明，而你却不是。面对现实吧，老师，连这扫把的智商都比你高。比我智商高？你这臭小子，等等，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。他们之所以比我聪明，是因为他们人多。他们比我聪明100倍，是因为他们有100人。要是我能比现在聪明100倍，那我一定能战胜他们。要我说，就算是那样，也难分胜负。闭嘴，让我来找找看。大水大笑大脑，哈哈，就是达斯库普大脑成长秘方，那至少可以让我的智商提高100倍。那又有什么用呢？零的100倍还是零。然后我聪聪单枪匹马。好了，聪聪，别说了，你没看见暴风雨就要来了吗？哈哈，你们就等着读我马上要出的新书《勇者聪聪》吧，届时所有的蓝精灵都会了解我的胆识，我的勇猛，我的无畏。哦，聪聪，我能出来了吗？我最成功的一刻终于要到来了，这剂大脑成长魔药会把我变成最邪恶的天才。可惜药效只能持续24小时。成功了，我这大概是喵喵。这什么是什么声音？喵喵。啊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，可看起来有点麻烦。你在那药里放了什么啊？我不记得了。哦，老师，看来这回你真的成功了。老文那只蠢猫要干什么？从现在起，你要叫我尊贵的猫。哼，等我先收拾了你，再给你起个合适的名字，找死的猫。我讨厌这个旋律。这是什么？啊，真是个天才呀！阿兹猫发明了捕捉蓝精灵的机器，他这么聪明，都是因为用了我的大脑成长秘方。
哦，是吗？那好，我倒要看看他怎么把这机器造出来。哦，不，你要是真觉得我能把捕捉器做出来，你可真傻。你要是客气点，也许我愿意试一试。不愧是我的猫，要是能指使别的傻瓜干，自己绝对不干。这不公平。终于完成了。好了，也许我还能睡一会儿。睡觉？你竟然想睡觉？捕捉机已经做好了，那些蓝精灵很快就都是我的了。这又是什么？看起来阿兹猫还想造个巨大的老鼠笼子。可我还以为要去抓蓝精灵了呢。再见。我讨厌这只臭猫，就像讨厌那些臭蓝精灵一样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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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爸，尝尝我的超级无敌重扣的力度。来吧，健健，我来了。天哪，健健的重扣还真是超级无敌啊。是啊，可是笨笨，我们还是先去找球吧。我在这边找，你去那儿看看。天哪，我找到了，我找到球了。可是又不见了。球在哪儿呢，笨笨？有条奇怪的蛇把球给吃了。小心点，笨笨，我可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蛇。天哪，阿兹猫！健健，你听到什么了吗？快跑，大家快跑！快跑！真奇怪，怎么会是阿兹猫？突然，他出现了，那个咸水湖中的恶魔。我勇敢的匆匆，奋不顾身的扑向了他，将他紧紧的。救命！救命！出事了！爸爸他们被阿兹猫抓走了。没什么可怕的，大家跟我来，勇敢的匆匆来救他们。真是英雄啊。看来我的大脑成长秘方要失效啊，斯库普，这破玩意儿一点用都没有。这次我同意你的看法，老师，就连你的主意都比这个强。做好了，猫大人。放我们出去！放我们出去！先来个小的做零食怎么样啊？阿兹猫，讲点道理好不好？我可没对你这样过。可至少我们一直相依为命啊。哥哥，我不在。阿兹猫好像睡得很香，我们该怎么办呀？怎么办？最好先不要往里冲，得太快。哼，勇敢的匆匆去哪儿了？是我，那个。好了，匆匆，要是你不敢去救爸爸他们，那我去。来吧，跟我上。上。来上。等等我。也许我该找个安全的地方躲一躲，我是说要小心呢。当然了，匆匆。小心点，千万要小心。我们最好在阿兹猫醒来之前打开那个笼子。小心啊。别担心爸爸，我们马上救你们出来。有陷阱。太糟了。我得赶紧去告诉爸爸。我忘了爸爸已经被抓起来了。完了，这下可糟糕了。
看，老师，阿兹猫让我们做的不是老鼠笼子，而是抓蓝精灵的家伙。谁说只有狗才是男人的朋友？今晚我们得好好吃一顿了。是我，你，那我呢？哦，我，哦哦，是他，是那只戴眼镜的蓝精灵。可爱的猫咪咪咪，可爱的蓝精灵，蓝精灵，小心你这疯猫！呀呀！哦，好样的，聪聪！哦，是吗？我是说，你说的一点都不错。对不起，是我看错你了。不过你最好还是领大家赶紧离开这儿。天哪，看来阿兹猫又要进攻我们了，快跑孩子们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走，快。哦，老师，看来你那个大脑成长秘方真的失效了。人都说猫有九条命，今天我就打死你试试。啊，我好喜欢我的新帽子，这得感谢我的幸运星，它会满足我的一切愿望。啊，向星星许愿的本事，我也想。首先，你要知道，幸运星最喜欢的就是有人向他许愿，那可太好了。还要记住，一旦你选择了自己的幸运星，它就会永远属于你。看，那就是我的幸运星。嘿，蓝妹妹，今晚你要许什么愿？燕燕浆果夹心巧克力怎么样啊？太棒了！哦。幸运星，我今晚的愿望是得到燕燕浆果夹心巧克力，我要和朋友们一起分享。嗨，蓝妹妹，你一定想尝尝我的最新制作燕燕浆果夹心巧克力。天哪，真灵啊！简直太美味了，我都忍不住了。好吃啊，太好吃了。天哪，我的幸运星在哪儿呢？啊，我的小蝌蚪啊！蓝妹妹，你的星星掉下来了。哦，我的幸运星。哦，感谢我的幸运星把我变成了邪恶的天才斯库普，用我的最新望远镜一定会在晚饭前找到那些美味的蓝精灵。哎呀，我打赌蓝精灵肯定很恶心。看，老师，一颗流星。别烦我，我满脑子想的都是更重要的事，比如蓝精灵。我还以为你会感兴趣呢，在巫师学校里讲过，谁能得到一颗流星，谁就能得到那颗星最后的许愿机会。嗯，许愿机会？你刚才说许愿机会，我的愿望就是抓到所有蓝精灵。跟我走，你这个小丑，我们去找那颗流星。我干嘛多这个嘴呀？我的天哪，我得想办法救救我的幸运星。哦，幸运星，我的幸运星，你还好吗？我能好吗？蓝妹妹，都因为你自私的愿望，我的光全用完了。这下好，我成了坠落的流星。哦，幸运星，太抱歉了。抱歉的还远不止这些。等等我，快点，幸运星，快跑。我已经没有劲儿跑了，别白费劲儿了，烂妹妹。笑到最后的是我，得到许愿机会的也是我。哎，老师，看来你的愿望就要实现了。喵！功夫不负有心人呐，小子，当然我也不例外。哟，怎么这么热呀？大概
是心里太激动了吧？激动的冒烟了，老师！呀！救我！你这傻瓜！可是老师，蓝精灵在那边呢！救命！走，幸运星，回到村子里就安全了。哦，但愿吧。我恨那些蓝精灵，都是我的错。我不该许愿要那些裙子，还有鲜花，还有甜饼、糖果和鞋，都怪你，我的光快用完了。我可怜的幸运星，蓝妹妹，蓝妹妹，蓝妹妹，天上又不止她一颗星，再选一颗许愿不就得了吗？不，我不要别的星星，我就要它。别担心，蓝妹妹，一定会有方法能让幸运星重新亮起来的。哦，用我这种补光的方式，幸运星马上就会变得亮闪闪的。我好像亮多了呀！幸运星成功了！哇，看吧，蓝妹妹，我说你完全不用担心吧。哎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还得靠针线，我知道怎么找回幸运星的光亮，都跟我来。谁穿上这件发光的丝绸衣服都会耀眼夺目的。我真的希望这样能行。是啊，看在你我的份上。哦，我说什么来着？闪闪发光吧。还是不行。哦，别担心，幸运星，爸爸知道该怎么做。恐怕我也没办法，蓝妹妹。哼，我早知道。你看，一颗幸运星在它的光芒用尽之前，会为别人实现很多愿望。可是不幸的是，现在它只剩下一次机会了。哦，爸爸，我不明白它的能量怎么会用完了呢？是因为自私的愿望会消耗它更多的能量。唉，事已至此，我还能为人实现一个愿望，它属于你，蓝妹妹。我们还是尽快了结吧。可我不想许这个愿。不管你想不想，反正今天晚上要结束，你可以放弃，我没关系。天哪，不！嘿，蓝妹妹，你想许什么愿？都是因为我的自私，才让幸运星永远失去光芒，我还有什么脸许愿？我可知道自己的愿望。第一，我想要蓝精灵，蓝精灵，我想要蓝精灵。哦，这招不会管用的，老师。哦，闭嘴，猪脑子！我只有扮成星星才能接近蓝妹妹，还有那个小脑袋的倒霉蛋儿，快把我吊上去！高点儿，再高点儿！看呐，我已经成功了。求求你，美丽的星星，不要让我的幸运星失去光芒，为此我愿永不再许愿，我发誓。先别发誓，蓝妹妹，既然你还能再许一个愿，也许你该许一个全体蓝精灵都会从中受益的愿望，比如要个西卡炉，或者一把新号，一些新工具。哦，我希望你们最好都……蓝妹妹，蓝妹妹，蓝妹妹，显然该轮到我了。你应该许愿给聪聪更多可以学习的书籍，当然还有为聪聪准备更多的纸，还有让聪聪赢得更多的荣誉，还有也许我该许愿得到更多的尊重。蓝妹妹，蓝妹妹。幸运星，我一直在担心你。听着，蓝妹妹，我的时间不多了，你还是快点许愿吧。那好，你得先告诉我你最后的愿望是什么。我只想有机会和我天上的老朋友说一声再见。我知道有个地方可以实现你的愿望。永别了，双子星。再见。别了，金牛星。再见，新大星。看哪看哪，他们就在那儿，用不了多久，那些小蓝精灵就要到手了。
再见，北斗七星，再见，小北极星。快点，斯库夫，时间不多了，快点行动。哦，我已经尽力在摇了，我的老师。再见了，别忘了我。你的朋友还真多啊，幸运星。是啊，数都数不清。有健壮的猎户座星星，还有强悍的狮子座星星。嗯，我怎么不记得有那颗星？下降，你这傻瓜，下降！想下来吗，老师？那好办呐。格格巫！今晚真是繁星闪烁呀！可怕的大河马呀，快点回去叫人！放开我们，你这讨厌鬼！一旦我说服了你，把最后的许愿机会让给我，你就能见到你的那些蓝色小朋友了。只可惜是在炖锅里。格格巫一定会强迫蓝妹妹把最后许愿的机会交给他，那样我们蓝精灵就全完了。全军覆没，太可怕了。我们绝不能让那个邪恶的巫师得逞。走啊，快走！可恶的小东西，把最后的许愿机会让给我，不然我现在就煮了你。休想，我不会那么做的。许个愿让自己自由不就行了？这又不是你第一个自私的愿望，蓝妹妹。我不能这么做，我给你惹的麻烦够多了。少废话，给我许愿的机会。等一等，有办法了。我现在郑重地许下我的愿望，我希望幸运星的光芒可以重新恢复，并且永远做一颗许愿星，高高地挂在天空上。好吧，我这是怎么回事？成功了，幸运星成功了！我真不敢相信。谢谢你，蓝妹妹。我该死。可恶的蓝妹妹为幸运星许了愿，可至少我手里还剩下一只蓝精灵。但愿不会太晚。发光的孔雀鱼，蓝妹妹救了我，现在轮到我救她了。我什么都看不见了。老师，你看起来很耀眼呐。蓝妹妹，这边。啊，是蓝精灵，他们跑了，给我追，给我回来，你们这些可恶的蓝精灵。我希望我从来就不认识蓝精灵。我发誓，只要我活着，就绝对不会再许那些自私的愿望了。我的小兔子呀，我肯定幸运星一定会很高兴的。我想幸运星已经收到蓝妹妹第一个不自私的愿望了，蓝莎莎。谢谢你，幸运星。别客气，蓝妹妹。既然那颗愚蠢的星星没事了，也许我该许一些更重要的愿望了。我希望我什么都没说。